写作业到底有没有用？我个人认为它是没有用的。如果你上课都学会了的话，那你写作业也没有啥太大用啊，对吧？你都会了，你还写啥呀？如果你不会的话，那你根本就看不懂啊，那你写完更白写，一点用都没有。但是这么没有用的东西，怎么说呢？老师为啥还留作业呢？然后家长还为啥还让你写呢？我估计是让你放学之后安静一点吧。怎么说呢？你也可以问一下你父母，对吧？你就这么问他，你说你小时候写的作业，你感觉有用吗？你写作业你快乐吗？写完你学习好了吗？对吧？我感觉，问一下还是可以的，毕竟一般他不会打你一顿，对吧？